林心如首次晒小海豚正面照，网友直呼：天啊，这不是小时候的林心如吗？林心如和霍建华结婚后，各种秀恩爱，羡煞旁人。女儿小海豚也备受关注，但不断都保护得很好。前阵子林心如竟然晒出带女儿参加集会的照片，小海豚扎一个丸子头，显露侧脸，网友纷纭热评：这颜值要愉悦父母呀。如今的小海豚跟林心如小时候真像啊，侧脸好美哦。父母颜值都那么高，难怪小海豚那么小就那么美丽了。霍建华也是妥妥的女儿粉，都到了让林心若有些妒忌，你们喜好这一家子吗？参考来源。